首先，我们取深蓝色色胶，整甲涂刷，照灯，重复上色，照灯。取天蓝色色胶，画出小毛驴头部的部分。重复上色。使用肉色画出小毛驴嘴巴部分。照灯。用深咖色绘制头发、眼睛以及眉毛部分。同时使用粉红色进行耳朵的彩绘。照灯。用粉色进行腮红的晕染。同时可以使用玫红色进行蝴蝶结彩绘，照灯。使用深咖色对蝴蝶结进行勾边，眼睛点上高光，照灯。最后整甲刷上免洗封层就完成了。